因为亲爱的姐大家平安，感谢上帝恩典，让咱生活的这个世代，就属于我的世代，让咱今仔日的人类，人有高价的参与地位，会当行来啊，使用这个社会化，而且用二、零甲一的智慧系统内面。使用甲这两个数字的符号零甲一啊，这两个字元组成。所以目前咱会当用来处理电脑设计，甲这个储存这资料。啊，所使用的这个智慧系统，也就是上帝所授予咱的世间，哦，咱而且会当运用电。甲这主啊，这个极性，甲光这三种的物理的极性，这两啊二进位会当反映这个系统喜爱物理的这极性，因为零甲一来组成电脑世界，所以今仔日咱会当在享受这个文字、图片啦、影片啦、听写啦。能体等等，拢是这个二这个进位系统来处理完成。电脑世界通过这个二进位的系统，表现电、表现吸性、表现光这三种物理特性。为什么呢？电伊有管的。电压低的电压，运用于电子的元件上面。吸性呢，有吸性，也是无吸性。南北极的这个吸性，运用于咱的啊吸力啊，那么磁片的储存能力。那个光呢，有。光也是无光，有光源的反射光，也是无反射光，运用伫光电机的顶面，会当予咱伫遮来读取，也会当予咱伫遮来使用光纤的运输、传输顶面。来感谢上帝有滴人有够遐参与地位，以咱的世代来使用遮，然后咱来看，零。甲一，咱三拍来啊，猜一个啊，生物零甲加零等于一，咱猜就来想讲，那零加零等于一，啊，生物是什么呢？在座现在几位大咖有人参加零甲啊，猜看，零加零等于一乘以一句，好、哦，来。零块零，来下面咱来看，这个无中生有啦。哇，你无中间哦，真侪有啦。所以零等于无，啊一呢，啊就是有，啊你无，真侪有。咱啊，家己读书，拍开咱的这个个番报纸，吼、哦，写无中生有案件拢一大堆，吼、哦。那看我咧真多，你自个写字，咱来为安心的代志，够是真多发生伫咱世代。啊，这个时阵啊，真荒谬，讲咧荒谬的时代，够是。啊，想个点做，咱做政治，够是。啊，咱来回顾咱家己的生命。你话，咱是毋是那些数字叫五四三？什么叫五四三？靠，你五四三的代志一大堆，哦，咱就真爱。靠，讲五四三。啊，教会内面啊，三千问题，五四三的代志一大堆。上帝甲咱讲啊，讲造就的话，啊，唔够，甲咱讲五四三，啊，连伤害人。哦，那教会是不是啊？道德嘛那是，啊，而且咱上帝特别予咱基督徒讲，咱就要保守，咱啊尽力保守。咱的心，
因为咱的心就是活命的源头。相时嘛，伫这点间，骨力的水呢，啊，来丢啊，堵起这虾片，啊，因为咱水多呢，马上来离开啊，这营业经营下，上帝的这特别啊，好的，难最比较多，难讲最强。那嘛，他们真奇怪，他们是。啊嘛真趣味呢，啊嘛真奇妙呢。咱的上帝吼，伊嘛真爱，特别爱这个无中生有，哦，咱的上帝伊真爱对人啊，真侪滴。这个起初上帝对无来创造天甲地，上帝对无这中间来啊创造啊一寡亲神安伫地顶啊，只个动物啊、植物啊，只个爱去创造人。人路啊来管理去对，啊你麻烦一个讲啊，阿伯阿咁二老根本都无可能的代志，阿都无咧，阿何伊有惊是干么事？阿何什么呢？的妈妈，阿有管理起来当怀疑，那是那上帝嘛真爱无，那真最苦，阿咁宽呢？咱的人生干么事？有缘咁宽。对无，真侪有伫上帝恩典内面对利用，才能够伊。因为咱出世无大心态，咱伫提摩太前书第六章第七节第八节，伫这中间，咱出世无大心态，所以呢，咱心里才感谢上帝恩典，予咱会当伫遮。下罪，咱不顾解决所在，领受上帝的恩典。第无，咱学习罪罪，无中间学习上帝所修出咱的才华智慧。第无中间呢，学习知影上帝所予咱咱的限制，也知影。咱人生生不带来，死不带去，予咱知咱人生活的世界，也予咱知影主耶稣基督来，伊就是神，伊来是欲予咱得着活命。咱有耶稣基督，咱活命，咱就充满活命。那是无。咱真无话，唔单去看咱画面，个咱丰盛个画面。所以咱哩要看第十章，包括第十章，这个所在，互咱看。耶稣伫个中间，伊讲是各位牧者，一个各位牧者，互咱这个画面，也互咱知，起来，上帝伊人怎样啊面对伊个脚步。八月圣，而特别强调耶稣基督是这个羊羔的门。啊，换句话来讲，就是耶稣基督是伊以救恩的途径，咱来通过耶稣基督来得上帝恩。那你话这中间的真，是耶稣基督而且优势咱，而且保护咱。哎，讲有一阵吼，这个先生吼，啊去拜访这个宝，这个先生啊，去到门道吼，发现这个宝吼，这个灵，这个先生啊，听讲，哈，我哩这家徒四壁，大门拢无，修养足无啊，啊来开门啊，讲，哎呀，啊，宝先生啊，啊是安怎样，这样啊善巧，啊。啊，什么都无啊！这个无就该回答我，啊那安尼你要给我什么啊？哎，伊就该讲来讲，啊你有厝啦，有家己啦，有车啦，有户口啦，有钞票啦，那还有什么呢？有亲人朋友啦，有身份地位啦，等等啦。伊佫该讲安尼，啊你不但车拢全部。我看你含性命嘛是无呢？你敢若一个空气，你个所在呢？
这个图哈，这个无显示哈，那回答我，啊，哪听你讲的口气，敢若亲像你啥物拢有啊呢？来讲啊，我讲迄是当前的咯，我逐项嘛有呢，假使我若无食的吼，我人生哦，你讲我人生已经失败呢，敢毋是？这个无人来问，啊无，请问哦，啥物是失败啊？啥物是成功啊？列位亲爱的姊妹，大家才有信息啊，才兄弟姊妹，啥物是成功，啥物是失败？咱问咱家己看卖，请问你家有人是30岁、40岁，有人60岁、70岁，有人啊，更加年长。来，啥物是成功？这个有功，啊，都互人欣赏啊，吼、哦，大家欣赏我咧，吼、哦，是啊，啊是互人尊重啦，受人尊重啦，啊是都有人需要我啦，啊养我啦，我感觉我人真人生真有价值啦，我、哦、这都成功啊，吼、哦，啊那互人安尼疏忽啦，互人看无啦，互人取笑啦，这都失败啊，哦。我这个无神奇，就跟你讲，你讲，安尼讲起来，敢是真悲哀？你真是敢是真悲哀？为什么呢？你活在别人的眼光的内面啊，真悲哀。遐你拢看到别人对你的评价，请问到底你是为着什么人在活？你是为了家己在活，还是为了别人？你不感觉感觉讲人安尼活伫世间真艰苦，甲毋是？这个无神人都安尼担心咧吼。我讲只，迄个有吼，无神人煞怎毋知要哪答咧？安尼要哪回答？要甲这个无神人安怎回答？迄个无神人看我哇，啊，佫好伊，哦，这个无神人煞袂晓回答啊，伊就继续过落去咧。我跟你讲，我才是世间的上强上贵，我所谓有吼，到尾吼，拢总是真最无啦。就算今仔日你那是有全部你个世界拢总上你吼，无落有以后吼，也真最失步啦，拢会当收入真最。你呀，阿弥嘛讲，你呀呢吼，咱圣经内面讲个，无地的债主，来，咱来看讲无地的债主吼，来看讲咧，啊，真正呢，我花偌济债，报我偌济，啊，车嘞，社会新闻地，车啦，新冠啦，我债真济个，哈，真正，我这间厝吼，啊，这车库开起来，车库无够。来个各个两台，啊，个较宽宽嘞。哦，我这无够人讲，哦，我这真正我这撑无够人顶，我这啊，所以个铁链个来起较大。真正啊，个底下讲，哎呀，咩嘞？嘿，通安心哦，安心，而且通过好个日子，你会当伫遮放心啊，生活至少20年、30年啊，唔免烦恼。要我上帝的那个无望的人啊，今年我要爱你的灵魂，你所接触起来的部分的生命，你要照顾生命啊，好，列位难过，咱的主耶稣基督的内面呢，都话迄个保险是咧问讲，啊，你为着什么人挂的心呢？咱基督徒的家，咱。去耍了掉，那是为了家己积住财富，你若不为了家己活，啊嘛唔是咱基督徒的生活方式，敢唔是？你讲哪为了家己积住财富，安尼呢？你上帝面前，哪无富足，无富裕，有完是空空，有完是无。所以你这中间呢？咱看见咱信息三百空无收，讲我是为基督，咱的我唔是为了家己，也唔是为了别人，是为着基督。
啊，因为着基督的话，咱呾伫遮认真打拼，伫基督厅下面来服务人，来奉待别人，来服务家己，来奉待咱的牵手，咱的牵手。嘿，你若是福建人，你牵手先生；你若是先生，你牵手是福建人，你福建人。你的惊是你所面对者，因为基督内面，咱为基督的话，才来做者。若是安尼，咱的生活充满了快乐，充满了活力。真感谢，唔知我听对无？讲咱的乡里都都来参加啊，这个啊，这个国际性的什么款的这个哦演唱会，哦。或者中间哦，咱看伫伫遮，就是充满了这活气。伫基督内面，咱真侪哦，是见证伫这个所在。所以我是基为了基督，咱死，你着利用吼，先把来恩主一个，来做主尽量一个。咱伫约书亚记，咱看约书亚第十三章，即段咧讲到约书亚伊个啊最后啊即个交代啦，咱若要讲起来，就是伊个威严啦，伊个威足，伊即个所在安尼讲，伊个十三章头一个所在伫遐讲，伊已经年老，伊就组织即个丢了。组织者官长，组织者的心话官者族长，然后伊用咱来讲，恁所信仰所敬的这个妖怪上帝，伊的英文无一项落空，伊讲要将这个老年甲别的地收拾你，啊，今仔日恁徛伫这个迦南地，这就是。实现耶和华上帝伊的应允，所以这所在呢，这里啊，约书亚伫迄中间呢就讲起，然后个缅甸一些人，就按继续大大壮大，啊，唔通提起迄个所在遐的新名的名，啊是伫迄中间呢啊去啊。顾着遐心灵来救助，或者伫迄中间来服侍遐心灵，还是伫中间来跪拜遐心灵，因为伫迄个大人地有真侪心灵。咱伫台湾徛起所在，是毋是有往同款？我徛起伫码头遐，啊码头是啥物？迄听讲码头啊，一年去遐挂因为吼，一人次消费过百万人次。我们家人呢，变得安尼坐安尼去啊，又啷些啊落去啊，那出去啊，你遐遐换又啥物五百万的人做，哦，咱上话又往赶快每年哦，这个啊三月啦，安尼经过车来，可能这条路我唔知，我唔知参观过咧，唔知经过咱头前这条路安尼安尼过哦，那那就可能我那真歹行，哦，来，咱看一下，从事，要是我。一家的被淘汰，一些的被弃，来专心侍奉，是为啊，要花上帝。所以这二十三章，十二章、十三章，特别游玩个这中间咯，这当地车的老了车吼，就是呢，你真做啥？告诉你，那是无意义、无信心呢，是啊。这新民出来的车，真做路吧，真做滑道。真做甚物呢？真做即个，那你讲拍你的辛苦的这款啊茶啊，即、这个茶那么变啊，哎，当真做目睭来咧试，那就换过来讲，就是讲你那是兄弟，要发上帝的啊，这样的话，就会去拄着痛苦，生活拄着麻烦。所以咱今日经文所读十四章啊十六章，要我啊这要说啊特别的中间就是讲啥，严厉的警告，伫伊迄中间啊
你要行世间人所行的这条路的最后的归言，是讲你若确认一项代志，一项的事实，这项事实啥呢？就是了我上帝的应允，逐句话拢实现，拢会实现。咱甚至有法甲我，咱出世到达，咱甚至会当直接体验讲，了我上帝话，了我上帝听。啊！伫咱三十年、四十年、五十年、七八十年，咱是不是才有够个信心在？要我上帝，而且有缘和咱伫老年特别一地。所以，耶稣啊，伊临终啊，一时而且交代，我们会叫恁老爱一心一意来知影，所应允一切拢。会留在伊个个心上，相信呢？假使若违背呢？既然要我上帝将福分留到所里，总是若违背呢？下个灾的灾害，伊往大国会定下。所以这条间啊，约书亚二十三章啊的所在，特别交代就是。爱坚信那是我，会去拄着什么款的灾难，再来赶快结束。有一日，咱拢会亲像耶稣阿同款，行这条世间人拢爱行这条路。请问，你话咱背后什么宝贝？咱的至亲，要留什么款的宝贝，予你所听的人，予你的牵手，啊，予你的视线，你要留什么？好，那是我真爱这个父母来真侪有这个上帝的期待，咱。在世间的日子，他最想老心难想，咱现在到咱要行到世间人所要行的日子，还佫留予咱，咱无一人知影讲咱还佫有偌久的时间，总是有够个信心，咱讲一到八十，敢毋是？吼，嘿，吼，一到八十身躯勇健，嘛真好。好、哦，啊，上帝所予咱的，哪拢在，拢在到百二，你讲算看嘛咧？啊，起码上到百二的中间，啊，你还够老久的时间？啊，上帝要咱做啥物？啊，咱想看嘛，喜欢啊，对敌人告义的上帝，啊，爱无中生有的上帝，咱要做啥物？咱当心阿爸来感谢，天父，我的上帝的面前，我感谢你的恩典。你要看，就是现代享受最最现代的人对上帝的领袖的参与地位啊，会方便和我这领袖最最，我由我们对你的心情来搁在得到最最和我勇敢做到来号召上帝的和我来对面上的这个时间路程，和我认真拍拼，有关我会当把握宝贵。我每一分每一刻，上帝所赏赐我的日子，当你的面前，甲你感恩，谢谢，拢是奉主耶稣的圣名，阿门。